世界上最大的10架飞机，起飞需要28个轮子、6台发动机。第1名堪比空中航母。第10名，空客大白鲸 XL。作为飞机界的网红产品，空客大白鲸 XL 不仅拥有庞大的体型、夸张的装载能力，同时还有一个200吨婴儿般的蠢萌外表。空客大白鲸系列飞机主要用于帮助空客公司在欧洲几大制造基地之间运送飞机产品部件，同时也承接一些诸如运输卫星之类的特殊业务。而空客大白鲸 XL 正是这个系列的第3代。该飞机总长63.1米，翼展达60.3米，机身高度为18.9米，有效负载50吨以上，运行速度可达0.69马赫，航程超过4300公里。从尺寸上来看，大白鲸 XL 比大白鲸飞机加长6米，加宽1米。这也使得其运输能力提升了约30%。不过，30%对于空客运输效率来说也是大变化。大白鲸 XL 可以一次性运输一对空客 A350 机翼，而大白鲸只能一次运1个机翼。此外，该飞机更是换装了罗尔斯罗伊斯瑞达700发动机。正是因为如此，18年首飞的该机型，19年就被空客公司列为全面接替旧机型，进行欧洲的飞机部件运输工作。第9名 XB-70 瓦尔基里式轰炸机。20世纪50年代末，正处于美苏冷战时期的北美航空公司开始着手设计一款高空高速战略轰炸机。2架原型机在2次试飞中皆飞出了超过3马赫的速度，飞行高度超过21000米。这款数据亮眼的战略轰炸机便是大名鼎鼎的 XB-70 女武神。该轰炸机长约56.7米，翼展达32米，机身高度约为9.14米。当它与各型军机编队飞行的时候，已能看出巨大的体型差。XB-70 轰炸机的特征之一是翼尖在亚音速时保持水平，但在超音速时向下折叠，以减少阻力。它的主要设计元素，如三角翼和机身设计，都被协和号客机以及苏联克隆飞机图波列夫 Tu-144号所复制。这款轰炸机的出现，无疑是美国对苏联的强大挑战。它以其惊人的速度和航程，以及强大的载弹能力，成为了美国在冷战时期的重要武器之一。XB-70 的最大起飞重量为249吨，载弹量达11.34吨，可以装载14枚原子弹，最大作战半径近8000公里。然而，数据如此惊人的轰炸机为什么最终没有量产呢？20世纪60年代，一架 XB-70 的造价高达7.5亿美元，这几乎等同于建造3艘小鹰号航母的费用。与此同时，当时美国正在和苏联在各个领域展开激烈的较量，背后的较量实质上就是资金的较量。因此，美国不可能在 XB-70 的研发和生产上投入过多的资金。第8名，安东诺夫安22。作为冷战期间世界上最大的军队之一，苏联军队需要许多具有运输的大型飞机来空运人员、机器和补给品，安22就是为此而诞生。安22的名字来源于希腊神话人物波塞冬的儿子安泰俄斯。除了来自希腊神话的官方名称安22，还拥有其他昵称。苏联飞行员亲切地称它为大象，而北约则为它赋予了雄鸡的代号。安22是前苏联安东诺夫设计局研制的远程重型军用运输机，是人类历史上制造过的最大的涡桨的飞机，运送部队和大尺寸、大重量的军事装备，可在边远地区的简易机场起落。曾参加过镇压捷克斯洛伐克社会主义改革军事行动、第3和第4次中东战争中苏联支援阿拉伯国家的武器运输任务。安22遵循传统的货物运输设计，采用高安装机翼，机身长57.92米，翼展64.4米，高12.53米，拥有33米长的大型货物空间。前机身完全加压，可容纳5至8名机组人员和多达28名乘客。安22投入服役之初，是苏联唯一可运载体62坦克的运输机，可载重80吨，飞行5000公里。货舱容积639立方米，创造了41项世界速度和载重量纪录。第7名，波音747-400LCF。波音747-400LCF 又称波音747梦想运输者，是世界上最长的货机，它一共只建造了4架，也是当今世界上最稀有的货机之一。波音747-400LCF 和波音747-400的翼展相同，约为64米，但波音747-400LCF 的长度可达71.68米，高度21.54米，机身宽度则为8.38米，数据相对于原版都要更突出。不过，该机型最大起飞重量约36.4吨，比747-400要少3吨以上。此外，满载时它的航程仅为4200海里，而747-400的航程为7260海里。当然，波音747-400LCF 有它自己不可被替代的优势，那就是它的空间。其主货舱容积为1840立方米，最大有效载荷能力为113400公斤。这使得它能够携带对于传统运输来说太大的梦想客机零件，帮助波音公司缩短运输时间并加快生产速度。
第6名，波音747。自1970年投入服务后，到空客 A380 投入服务之前，波音747保持全世界载客量最高飞机的记录长达37年。因此，随着波音747客机带来的巨额利润，波音很快偿还了所有债务。至今，波音747巨大的外形仍然令人惊叹。最新的改进型波音747-8的长度增加到76米，翼展为68.5米，飞机高度接近20米。机身密封时，内部空气重量为1吨，行李舱可以运送多达3400个行李箱。波音747-8由600万个零件组成，而这些零件在33个国家和地区生产。电缆总长度为240至280千米，携带24万升燃料，几乎相当于200吨。波音747已经运送了超过56亿人次，飞行了约800亿千米。截至2022年12月停产，波音747系列共生产了1574架。第5名，伊尔76。在7500米高空，一架飞机被开了个2米的洞，依然继续飞行了200公里，成功降落在了目的地。这听起来十分不可思议，然而却真真切切地发生在当年阿富汗战场的伊尔76身上。伊尔76绰号为耿直，是世界上至今为止产量最大的现代大型运输机，也是世界上设计最成功的运输机之一。至今为止，共有超过38国家和地区使用过或者正在使用伊尔76运输机，确实堪称是运输机领域的一代名机。20世纪60年代末，由于苏联军事空运主力机型安12已经显得载重小和航程不足，苏联为了提高其军事空运能力，决定研制一种类似于美国 C-141的重型运输机，用于运输大型货物、军事装备和人员，以及执行空中加油和其他特种任务。最终，他们设计出了长度46.59米、翼展50.5米、高度达14.76米的大型运输机伊尔76。该货机能够在不到6个小时内在5000公里的范围内携带40吨的有效荷载，还具备适应苏联境内部分地区恶劣天气的飞行能力，比如西伯利亚的严寒、高加索地区多变的湍流。基本上，地球上没有伊尔76去不了的地方，即便是目的地没有正经跑道都没关系。伊尔76具备在未铺砌的简易跑道上快速起降的能力，别说是土路了，即便是南极洲的冰面都没问题。第4名，洛克希德 C5 银河。C5 银河运输机是由洛克希德公司设计和制造的大型军用运输机，现在由其继任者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维护和升级。作为全世界第一种超级喷气式运输机， C5 运输机有很多独特的设计，能够执行全球范围内的重型运输任务。C5 运输机采用上单翼设计，机翼面积为576.4平方米，翼展67.88米。机翼的设计使得该飞机能够在野战跑道上起降，同时保持了高速度和远航程。C5 运输机的机身长度为75.54米，高度为19.85米，这使得它能够容纳大量的货物。货舱长36.91米，高5.79米，宽6.52米，前后直通，可以同时从前部和后部进行装载和卸载。此外， C5 运输机还装备了4具通用电气 F138GE 100涡轮风扇发动机，每具发动机的推力为191千牛。这使得 C5 运输机能够携带高达120吨的货物飞行，包括主战坦克、直升机等重型装备。70年代 ，C5 运输机在多次行动当中大显身手，而且和现在的新闻头条有关。比如在1973年，美国动用大量先进运输机，在短期内朝以色列运输了22000多吨军用物资，其战略空运能力让整个世界都为之震撼。第3名，空客 A380。空客 A380 长度达72.72米。翼展为79.75米，宽度7.14米，高度超24米，最大认证容量为853名乘客，是目前全球载客量最高、体积最大的客机。这款有空中巨无霸之称的双层客舱4发客机于2005年4月试飞成功。2021年，空客向迪拜航空公司阿联酋航空交付最后一架 A380 后停产。说起空客 A380，就不得不提起波音747。在这款飞机于2007年投入商运之前，波音747已经雄踞空中巨无霸这个头衔37年之久。从某种程度上来说，空客打造 A380 是为了证明自己的实力。在 A320 和 A330 大获成功的背景下，空客选择乘胜追击，一举奠定自己的江湖地位。然而 A380 客机上线后，并没有为空客公司带来盈利，其中一个重要原因是空客为了中心辐射运输方式优化的大载客量。在空客公司制定研发计划时，曾预测该运输方式不断发展。然而，航空公司经历了向点对点直达运输方式的根本性转变，这种运输方式能够让乘客乘坐一次航班直接到达目的地。A380 的设计能够使每客运里程的成本达到一个很低的水平，但是它的效率比不上点到点运输方式。第2名，缩齿复合体平流层发射双体飞机。平流层发射飞机从外观上看与一般的飞机有着很大的不同，
一般的飞机仅有一个机体，机体两侧就是飞机的双翼。而平流层发射飞机由2个机体组成，每个机体各与一侧的机翼连接。这种设计在第2次世界大战时期就曾经出现过，当时美军迫切需要一种重型战斗机，但在战事紧张的情况下又没有充足的时间从头开始设计研制一种全新的飞机。于是设计师们就把已有飞机的2个机体连接到一起，构成了 F-82双机体战斗机。缩齿复合体平流层发射双体飞机则是其中典型的巨型机，其每个机身长73米，由12个主起落架轮和2个前起落架轮支撑，总共28个轮子。该飞机高117米，是一展最大的飞机，甚至比美式足球的球场还大。其中心部分由4个主要复合材料翼梁组成，由4个辅助翼梁支撑，能够承担220吨的负载。缩齿复合体平流层发射双体飞机之所以采用比较特别的双机体结构，是为了在2个机体之间提供充足的空间，挂载火箭、飞船等大型航天器，从而成为航天器的发射平台。第1名，安东诺夫 N-225 运输机。还记得电影2012里那架末世逃亡的大飞机吗？它的原型就是安东诺夫 N-225 运输机。它有多大呢？这架世界上最大的运输机被称为航空巨兽，它的最大载重量可达250吨，这相当于近20辆满载的卡车，而它的翼展是惊人的88.4米，犹如一条跑道。该飞机的高度为18.1米，长度84米，远远看去就像一座小山。身躯如此庞大，难怪它出现在哪座机场，哪里就会引起相当大的轰动。就如同它的名字叫梦想一样， N-225 还没有诞生的时候就是怀着梦想的。当时最大的运输机是 N-124， 在载重方面这是苏联最大的运输机，然而它也没办法很好的完成搭载超大型零件的任务。为此，苏联方面决定研制更大的运输机，具体的研发任务还是由安东诺夫设计局来完成。因为是在原 N-124 的基础上进行研发，所以工作开展的相对顺利，只用了3年左右的时间，第1架样机就在基辅的航空厂制造完毕了。从外形上来看，新制造的225机型和此前的124机型几乎没有太大的区别，所以长期以来外界也一直将其视为124号飞机的放大版。但事实上 N-225 远非124号飞机的放大版这么简单，自诞生起N-225 运输机就在载重量和起飞重量等方面不断创造新世界纪录，前后总计有250项，其中多项世界纪录一直以来未被打破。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不知道今天介绍的这10架最大飞机，哪个让你印象最深刻呢？欢迎在下面评论区告诉我们。